作，注意安全，以免滑倒。美好安家，幸福启程。石家庄市2025秋季城市房展优秀房企展播，保利长安天耀，洋房选保利，新天系4.0，一环流金奢宅。买2个猪肉的吧。好嘞。酱香的啊。哎。分2个袋装。行。乘客您好，只在乎提示，请站稳扶好，握紧扶手，不要倚靠扶梯侧倒。现场支付宝到账10元。老人、小孩请不要单独乘梯。携带婴儿车、小推车、轮椅及大件行李物品的乘客，请搭乘垂直电梯。好。好长。怎么出来的？还这么多啊？也有点辣，也带辣。大姐在这打电话的跟念经一样。昨天还有一个，大姐也听不懂，他也听不懂。国外的吗？不是，也是方言。回家。好嘞。回家。回家的话。咱们外卖也有啊，团购也有。馄饨、鸡爪、肉夹馍、牛肉面条的自己员工，自己开店啊。5块一个，2两鸡肉馅儿、猪肉馅儿的。都是5块。好嘞。哎，有酱香、蒜蓉、叉烧、番茄。酱香。好。都要鸡肉的吗？2两鸡肉。微信收款后边。番茄的沙拉来讲吗？有沙拉酱一混的。微信收款后边。没有话，你把你吃的小点心。